娱乐圈发展的明星，他们的感情向来就是大众关注的焦点。大 S 和菊俊晔这段感情，从官宣以来就被外界高度关注。与大 S 官宣结婚之后，菊俊晔迅速成为网友关注的焦点。 由于他是韩国人，所以婚后也是韩国与台湾两头跑。有了名气之后，菊君烨也开始在台湾演出，以 DJ 苦的身份在台夜店多次表演。此前，菊君烨与大野在台结婚后，四月也曾在该夜店继日剧俊烨前往高雄。 参加演出被提前得知消息的台媒男主采访，媒体询问具俊晔打算在台湾待到什么时候？七月十六日，具俊烨对媒体透露一个好消息，也是给了大 news 一个定心丸。听到他的的决定，很多网友忍不住留言：“这个男人靠谱。”他表示自己已经结婚了，会在这里度过婚姻生活。 如果没事，就会一直待在这里；但是如果韩国有事的话，就会飞回去处理。这一次，巨君也为爱拖鞋决定为了大 S 定居在台湾。由于此前巨君也一直没有结婚，所以老母亲没稍微儿子的事情操心。 可能爱情就是如此，大家重要，为彼此牺牲点什么。而大 S 和朱俊晔在台北街头秀等爱，北网友遇到了。今日台媒在街头又遇了大 S 和朱俊晔街头等红灯还不忘。 秀恩爱，画面中大爷子身着吊带裙脚踩拖鞋，打扮的还是比较有闲，背上滴纹身清晰可见。而身旁的狙击夜头戴黑色的鸭舌帽，戴着黑色镜框眼镜，佩戴,戴口罩，身着黑色外套搭配牛仔短裤。两人不禁失职进口，大爷子还将老公的手压在背后搂腰，来了个手臂麻花卷，很是恩爱。 戴在具俊烨身边依，一副小鸟依人的依恋感。哪怕两人站在街头等红绿灯，也没忘记秀恩爱。不仅时一进口，而且大爷还将两只手压在自己背后搂着腰，可爱有迷你的依偎在一起，看起来真是又甜又憨。浪漫与年龄无关，也在他们身上得到了印证。 他们身上爱情的味道根本就遮盖不住，感情相当浓烈。台湾媒体形容他们的夫妻关系很好，这也是大 S 和具俊晔结婚后第一次晚上当众购物。真爱是无法掩饰的，他们不仅紧密相连，而且在物理上紧密相连。他们的感情也很强烈，在这段感情中。 大野仍旧坚持自我，他敢爱敢恨的性格获得了网友的一致称赞。同时，总是让人惊喜的是，顾君烨对大野的爱是多么的真挚和认真。今日他在表演时放出了《Barbie》二二 b a r 正是大野的英文名字。据君烨还在采访中透露。 二零年后第一次见面时，是大 S 向他跑去，紧紧拥抱住他的。自从大 S 公开结婚的喜讯后，他与具俊晔感情也越来越亲密。就连大 S 的经纪人也跟大家说：“说感觉大 S 结婚之后，整个人年轻了十多岁，真不愧是被爱情包裹的女子。” 有欧巴老公具俊晔这么冲着他，能不年轻吗？据台媒爆料，被爱情滋润的大 S 即将复工了，接下来讲会有工作计划，目前已经有了工作计划在进行，所以不方便透露。大 S 和具俊晔自然在大街上秀恩爱，可见平日中他们逼相处也是尤为甜蜜的。 当然，希望在这段感情中，大 S 能够找寻到自己想要的爱情，也希望剧君也能够一直守护着自己所爱的人。他们的样子真的让大家看到了爱情的美好。大 S 幸福吗？都说过一句话，冷暖自知。在上接受、很爱这一点上，就足以说明他真的很幸福。你怎么看待这件事？ 期待你的点评，关注和平。